他被球迷称之为中国的贝克汉姆。早在2001年的四国青年赛上，他用一脚精彩的圆月弯刀攻破了阿根廷队的球门，最终也帮助中国队连扳三球实现逆转。本场比赛主教练沈祥福继续沿用361阵型，不过在锋线上雪藏了主力大将曲波，这次是18号马毅完成了上半场的第一脚攻门。徐亮随即开出的右侧角球落点极佳，可惜二号严嵩的甩头攻门未能顶正部位。虽然阿根廷队的阵容并非主力，不过相比于中国队还是技高一筹，球队这次通过右侧的配合找到了机会，四号迪万扣过防守突入至禁区，好在最后的临门一脚并未形成威胁。随后阿根廷队通过长传再次将球发展至前场右侧，九号罗加斯形成接应之后尝试突破，最后面对两名防守队员制造了角球机会。阿根廷队随即将角球发向了后点，尽管中国队在禁区内的人数众多，但还是差点被对手形成了一次头球接力。上半场比赛第33分钟，阿根廷队通过团队配合打破了比赛的僵局，这次进攻依旧对准了中国队的左路防守，最后由多明戈斯助攻罗加斯低射远角破门。随后马毅接应徐亮的直传在左侧形成了突破，送出横敲之后，于涛帮助中国队获得了位置绝佳的任意球机会，不过由胡兆军主罚的皮球高出了门框范围。下半场一边再战，中国队率先通过前场的反抢获得了进攻机会，五号徐亮顺势完成的大力抽射极具威胁，随后徐亮终于迎来了表现的机会，中国队通过中路的突破造成了对方的犯规，而这次的任意球位置非常适合左脚球员的发挥，胡兆军助跑虚晃之后，徐亮用一脚精彩的弧线球帮助中国队扳平了比分。徐亮的进球极大地鼓舞了球队的士气，中国队随后通过后场的反击再次形成了攻势，替补上场的王欣欣高速前插突入至禁区，最后通过变向摆脱帮助中国队创造了点球机会。三号张耀坤骗过门将一蹴而就，中国队也将场上的比分反超至2-1。此时的阿根廷队已经是强弩之末，比赛第83分钟，曲波在禁区前沿利用速度形成了摆脱，最后用一脚挑射将比分锁定在了3-1。